而针对屏东九五潭社区矗立的多达5座的电信基地台跟电塔呢，立委简东明今天呢在立法院也再一次的向 NCC 提出，对于广播电台的电塔架设，是不是有一套完整的管理规范？过去在设这个东西的时候，当然我们 NCC 啊可能还没有一个非常详细的规定，现在有没有这样的规定我也不知道了。啊，只要申请还是不必申请啊就可以设立啊，是不是请教诸位？包委员，就外观看起来，它应该不是一般通信用的基地台，这是电台，应该是广播用的，广播用的电台，电台的天线。嗯，那至于这个广播电台的设立呢，还是要符合法律的规定哦。它功率呢，也要在限制的范围内。那坐落的地点呢，要经过核准之后才够架设，架设完成之后要拿到正式的电台执照才可以操作，所以它都有一套管理的规范。由于电信基地台租约也已经到期，面临迁移的问题，所以立委也再次的要求相关单位在一个月之内提出迁建或是改善的方法。而在今天 NCC 也同意呢，会给予相关的协助。